行记者会，表示后日会举行签名行动，收集民意，支持警方的执法行动。而香港警方就表示，非法占中集会当中有激进团体煽动占中者挑衅警方。香港警察公共关系科总警司许振德话：非法占中行为已经背离咗当初组织者提出嚟嘅非暴力表达诉求嘅目标。非法集会人士中夹杂住激进团体同滋事分子，煽动在场人士挑衅警方、围堵警员。阻挠警方执行职务之外，更将暴力冲击升级，围堵我哋嘅同事，围堵警车。甚至係圍堵警署，叫囂要求放人，甚至係企圖搶犯奪方人士。許振德仲話：有人喺網上鼓吹煽動佔中者圍堵香港國際機場，佢批評呢種行為係極唔負責任噶，任何滋擾機場運作嘅行為都係違法嘅。另外，香港高等法院頒布臨時禁制令已經兩日，非法佔中示威者繼續佔領金鐘、旺角，公然挑戰香港法律制度。应该禁止令发出，应该是要清掉的。但是他们不守法吗？啊，你这些有法不依。香港的法律。按照香港的法律，无视禁制令继续进行违法活动，属于刑事犯罪。警方可以摄像同录影等方式提出证据，并加以指控，对其入罪并处罚。中央台报道。你睇下国际方面嘅。